2分钟前，我亲眼目睹了一场凶杀，行凶者宰杀猪羊一般，手起刀落，那疯女人的血便呲溅在一旁的红灯笼上。我紧紧捂住了口鼻，屏住呼吸，不敢发出一点声音。谁来救救我？我下意识想到了我的男朋友张辉，他是我在这里唯一认识的人。可下一秒，我又记起是他带我来这村寨的，而这里是他家。姐姐，你躲在这里干嘛呀？一双眼睛出现了在我藏身的石洞缝隙中。完了，我被发现了。刷到这条视频，赶紧艾特你的一个朋友来看，这样就会在2023年里心想事成，逢考必过，暴富暴美暴瘦。我叫李佩佩，22岁，是一家少儿机构的老师。半年多前，我在我工作的城市遇到了现在的男朋友张辉。刚认识没多久，张辉就对我展开了热烈的追求，买花、送早餐、接我上下班，俗套却也很讨我的欢心。2个月后，他向我表白，我答应了。我是个孤儿，在这个城市举目无亲，因此张辉的体贴很能打动我。当我将我的身世在张辉表白后如实告诉他时，他先是愣了一下，然后紧紧拥住我说，从此我就是他的家人。那一刻，我将他当成我来拯救我不幸命运的使者，从此对他倾注了我全心全意的爱和信任。从表面上看，张辉似乎也真的是一个值得托付的人，他在生活上关心照顾我，且并不急迫与我发生关系，这与我所认知到的男性朋友都不同。他说想把这份美好留到婚后，我便更是对他无所保留。直到清明节前的几天，张辉他妈给他打了一通电话，让他回去祭祖，同时在电话里盛情邀约了我。我故作推辞了一下，便答应了。张辉的家乡在安州省安南市一个叫千机寨的地方。出发前，我在网上搜了一下这个地方，发现除了一条关于长寿老人的新闻，便再无关于这个地方的只言片语了。我没当回事，在我的认知里，安州山多，尤其是偏远村寨，消息闭塞也是合理的。清明节前2天，我和张辉落地安南市机场，却没想到距离千机寨还有上百公里的路程，一路汽车转摩托再加步行。看见村寨的门点时，已是黄昏。这一路肉眼可见的人烟越来越稀少，树林越来越高深，甚至手机信号也越来越弱。无端的，我心里竟涌上一股不安，仿佛正在深入的是一个与世隔绝的地方。但这股不祥之感又在进入村寨后，村民们的热情招呼声中消散不少。就在张辉寒暄回应之际，我忽然看见了人群之外一个光着脚、穿着蓝缕布衣、披头散发的女人。她低着头，佝偻着背，枯乱的长发将面目遮去了大半，只留半双眼睛向外窥视着。那黑阴阴的瞳仁上翻，一动不动地盯着我瞧，嘴里不断变化着口型，好像在念咒，又好似自言自语。看着她风痴的样子，我不禁有些害怕，上前2步拉住了张辉的衣摆。张辉偏头看了我一下，顺着我的目光看向了那个人群之外的女人。这时候，一个年纪稍大的男人上前2步站到了张辉的面前，挡住了我俩的视线。他操了一口口音浓重的乡话说道：“辉子，这是你女朋友吧？哎呦，这女娃娃好看的嘞！”未等张辉回答，又一个叫张二婶的女人牵着她女儿春芳走到我面前，拉住了我的手：“闺女，坐车来的吧？咱们这远，肯定累了，赶紧让辉子领你回家去歇歇。”春芳拉住了我另一手，轻声叫句姐姐，我的注意力不得被牵走了，从口袋里摸出一块巧克力给了她。等寒暄完长辈的话，再回头望时，那个披头散发的女人已经消失不见了。许是精神不正常吧？我想，落后闭塞的地方医疗条件跟不上，出现几个疯子傻子也是有可能的。我没把这件事放心上，跟着张辉朝他家走去。我一边走一边问道：“哎，张辉，为什么你们寨子里女人这么少啊？我看这一路除了孩子和老人，几乎没有年轻女人。”张辉低头静默了几秒，而后一笑说道：“我们村子偏嘛，年轻女人都嫁出去了，或者进城打工了，所以少。哎，你看前面就到我家了。”我昂起头，眯着眼睛向前看去，一个长脸女人和一个黝黑的男人站在一幢灰白小楼前向我们招手，那就是张辉的爸妈了。他妈热情把我迎了进去，我在堂屋放下包，打量了一下这个屋子的四方布局。正中央摆着一张老旧的八仙桌，上面零散着摆了吃食和茶碗，周围是几张长凳。正南的方向是一张脱落了颜色的供桌，上面摆着蜡烛和香烟。奇怪的是，供桌正前方并未放任何神佛像，反而贴着一张辨不出字迹的黄纸，字迹是用红色墨水写的，还很新，其中有几笔是墨水没干时向下拖曳出的长痕，瞧着颇有几分像血印了出来。我微皱着眉，一开目光，刚好面向了张辉他妈，他给我端来了一碗水，闺女，赶路口渴了吧？喝口茶来。我接过刚要开口，外面就来了几个人叫张辉的爸妈出去。我喝完水放下茶碗，不经意向前院瞅了一眼，发现除了背对着我的张辉父母，余下的几人均一边说话一边向屋内人，也就是我身上打量，那目光钩子一般，让我有些不太舒服。于是我先移开了目光。张辉还在搬运收拾行李箱里的东西，我穿过堂屋，见后面还有个院子，便多走了几步。后院除了厢房、柴房和简陋的厨房，我还看见了一个门锁虚挂着，从下面门缝里透出红色灯光的低矮屋子。不同于这房子其他简陋的装饰，这个屋子的房门要显得考究许多。跨过地上的青苔，我靠近了那抹透出来的红色的光。这间是干什么用的呢？就在我phủ上屋门的铜扣刚把门推开2寸之际，斜刺里突然冒出来一只青白的手抓住了我。啊！我吓了一大跳。张辉，你干嘛？吓得我心都要跳出来了。我恼怒地甩开他手。嘿，别瞎逛了，爸妈说完话了，带你把你东西收拾到你屋去。我转身朝堂屋内走去，没注意到张辉伸手重新把那间透着红光的屋子给关严实了。他妈把我带到了2楼的一间侧屋，衣柜桌子椅凳倒是齐全，就是这门锁。阿姨，这门锁怎么是从外边锁住的呀？哦，以前这屋啊不住人，是他爸用来放家里的一些老物件的。这村里老有孩子你家我家的串门子，他爸就给锁上了。正好你来，就打扫出来给你住，东西都还是新的呢。我点了点头，勉强接受了这个理由，毕竟住人家里也不好提太多要求，况且这房子好像真没其他空屋了。我摩挲了一下嵌在门扇上的锁，压住了心底泛上的异样。吃过晚饭，我便回房休息了。床边的墙上有一面被焊上了隔断的窗户，使得月光透进来时也被切割成了大小均等的几块。防贼吗？我心想，这一村子的人怕是网上到3代也是认识的吧？怎么会有内不开眼的？迷迷糊糊间，我上下眼皮开始打架，赶了1天的路，实在令我有些筋疲力尽。伴着身下床铺湿霉的味道，我合衣渐渐睡了过去。佩佩，快醒醒！
是张辉，我睁开眼睛，他摇着我的肩膀，快起来，公司有个项目紧急召我回去，咱们现在就得下山了。不是吧，张辉，坐了一天的车来的，你说回去就要回去？我有些火气上头。哎呀，这不是没办法吗？还是你想一个人待在这里？张辉歪着头，黑沉沉的眼珠子对着我。不想。我皱起了眉头，不是你我才不来这儿呢。他笑了一下，那就起来，快跟我走吧。无奈，我一面抱怨着，一面跟张辉往外走。你办事能不能靠点谱？这个点让我跟你走山路？张辉在前面快步走着，头也不回。见他不理我，我怒极上前去掰他肩膀，我说你听没听见啊？转过来的居然是白天人群外那长发女人的脸。月色的笼罩下，她被乱发遮掩的脸清白的没有一丝血色，像胶捏造的一般，因此显得那张嘴血红万分。她凉阴阴地咧开了唇，黑黄的牙齿露了出来，嘴边还有咸水流下。那就别走了。我猛地惊醒，胸腔里像刚被抽干了水，氧气不足般急促地呼吸着，映入眼帘的还是吊着灯泡的屋顶，原来是场梦。可窗外透进来的红色微光以及凌乱的脚步声却是真的。我犹豫着起身，走到那个外部被横杆焊着的窗户，透过不太干净的窗玻璃，发现光源是人手里提着的红灯笼，因为那微光隐隐绰绰且不断移动着。大半夜的干嘛呢？我往玻璃上哈了一口气，又用袖子把水汽擦去一块。透过这一小片清楚的地方，我看见外面的土路上有一小撮人，几个提着灯笼，拎着长棍似的东西半包着围成一个圈，低声说着些什么。我把耳朵贴上窗缝，企图听见个只言片语。这时，那个白天见过的张二婶走向了人群，说了句什么，胳膊又指了指我们这个方向，那一撮人就熄灭了灯笼。再接下来声音就更小了，人也看不清了，只能凭借着一点模糊的与土路的摩擦声判断人群在远离。我重新躺回了床上，感叹这地方怎么处处透着奇怪。我掏出手机给张辉发了一条短信，我在不在？你上来陪我吧，我睡不着。张辉很快回了消息，我爸妈在呢，让他们知道不好，我们这地方小，传出去对你名声也不好。这个榆木脑袋，你偷偷的来，等天亮偷偷的走不就好了？你不说我不说，能被谁知道？但我也知道张辉就是这样的人，不然都不用我先开口了。我翻了一个身，把被子拉过头顶，强迫自己睡过去。第二天一早吃饭的时候，我问到昨晚土路上拎着灯笼的人，张辉他妈连声说是不睡迷糊了。我坚持我看见了，张辉妈这才改口，说寨子里有个疯女人了跑出来，家里人担心她跑到山里去被野兽啃了，才发动乡邻寻找她，不告诉我是怕吓着我。我沉了脸，这有什么好瞒我的？还说驼睡迷糊了，我醒不醒自己能不知道？这是把我当傻子吗？下午我拉着张辉在寨子里转了一圈，发现这寨子里的人正在宰割猪牛，我有些奇怪，怎么耕作的牛怎么也杀了？这是清明都这么隆重吗？张辉简单跟我说了寨子的由来，说这是民国时期的张姓大族为躲避战火才迁进深山的，这儿的习俗就是这样，自古如此，一代代传了下来。在寨子里转悠的途中，来了一个被张辉称作三叔的男人同行，与张辉寡言少语的爸不同，这个三叔油腔滑调又老道，我敷衍应对着。走到一处人家的牛羊圈时，我又看到了昨天傍晚的那个长发女人，她依旧衣衫褴褛，脖子上扣着铁环被拴在圈栏上。我震惊地看着这非人的待人方式，那女人感知到了我的目光，向我的方向看来，接着她整个人激动起来，嘴里发出含糊不清的嗯嗯声，正的脖子上的铁链铁环发出沉重的金属碰撞声。张辉，这是……我拉住了张辉的胳膊，指着眼前的一幕问道。没等张辉开口，三叔一个跨步挡到了我的面前，挥舞着手向单方向赶我。哎呀，女娃娃，这女子疯了，没啥好看的，别再吓着你，快跟辉子回家去吧。张辉也回过了神，也朝着来路拉我的胳膊。佩佩，这女人疯了好几年了，别过去，小心她咬你。那女人听了他俩的话，发出的动静更大了，扯着脖子上的铁环就要向外跑，脸憋胀成了紫红色，嘴里发出野兽濒死的那种呜咽声，直叫人听了不忍。我虽然是孤儿，但从小生长在沿海发达城市，受资助上过大学，接受过高等教育，这样把人当牲畜一样锁着在臭气熏天的牛羊圈里，实在是超出了我的认知，也让我愤怒。我甩开了张辉拉住我的手，继而又用力推了他一把，怒吼道：张辉，他得了什么病被这样锁着？这也太糟蹋人了吧！而且他明显能听得懂我们讲话，这怎么能叫得了疯病呢？我正说着，这户人家的主人走了出来，提着根粗木棒，那女人明显是挨惯了打，当时双手抱头蹲在了地上，身体抖成了筛子。臭婊子，又闹些什么？都快上路了还不安生？说着棍子就要落上那女人的脊背。住手！我大喊，但依然没止住那落下的木棍。地上的女人发出一声惨叫。你干嘛？我撞上张辉再次上前架住我的胳膊，你起开！我推着他又上前了2步，对那男人说道：他是你什么人？你这么下死手打他？上路又是什么意思？男人叼着一根烟，拄着那根木棍，斜眼上下打量着我，语调咸咸地道：上路就是送他走喽，不明白？回家问你老子娘去。接着又向我背后瞄了一眼，嗤笑地说：辉子带回来的呀，别多管闲事，你跟他不知道谁？哎呦呦！三叔打断了那个男人的话，好了好了，不说了，女娃娃，这是人家家事，这女子是他婆娘，那还不是他想咋样就咋样，外人怎么好管？我气急，又争执了几句，感觉跟这群深山渔民讲不通，争吵声引来了其他村民，他们围在一旁看着，并不搭话。我深觉孤立无援，看向我唯一熟悉的人。张辉，你是在外面上过学的，你觉得他应该把这女人拴着吗？张辉咽了口唾沫，先是看了看四周的人，然后清了清嗓子说：佩佩，这是人家家事啊。我大失所望，这男人虽然上过学，见过外面的世界，但骨子里的东西跟他的族人并无不同。我庆幸这一趟来对了，让我看清了，这种人怎好托付终身。好，张辉，没想到你是这种思想，看来我不该和你回来。我走，我现在就下山回去。我话一说出口，顿时感觉四周氛围都变了，气氛磅礴，空气中的尘埃都落到地上一般凝滞。路边看热闹的村民都看向了我，眼神蓦然空洞，还有丝丝阴冷，全然没有了昨日的热情。我不觉落了一身冷汗。